满山望海，沿着海边一直过来，对面就是龟山岛。现在海边都铺满了石头，连过来这边就是八角楼，这边就是八角楼，八角楼，对。很漂亮的海岸，现在这边都整治好了。旁边这一条是单行车道、自行车道，但很可惜的是这一段路还没有通。这段路如果整治通的话，